走了，跟着走了。拿上了。七住手，七住手。阿妹，你中间，系啦，快搭手啊，动手嗰啲咯。你系啦，继续。其实呢这个呢之前就讲了，这是黐手了，这个叫度手。度手呢从黐手之中呢慢慢将手法应用出来。怎样应用呢？打出来就可以了。好了，问题打它它会有防御的嘛，就不定地重复又重复做，实践自己所练的手法。OK？好，打下去，起掌声先。